看戏，现在给你们一个秘密的任务。听说香港城市大学有很多环保设施，你们就是要到那里走一趟，向我汇报。Kelly 会在控制室协助你们。另外，陈大你们也会有卧底跟你接洽，小心行事，尽快完成任务。Andy Pansy， 我现在把陈大的平面图先给你们。你们现在位置是 CTRRS 001，你们这次行动由我直接控制，清楚吗？清楚。陈大不算太大，你们现在跟我指示到图书馆旁的扶手电梯上四楼吧。看一看，这里有这么多的回收箱，可以用来回收金属、纸张还有胶跟等一些废物，看来陈大还挺环保的。可是即便有了这些回收箱，如果没人再用的话也是一种浪费。让我看一下里面有没有回收物吧。里面好像也没有多少垃圾，看来陈大同学也没有很高的环保意识嘛。干正事的时候还在看女生？我是看他们有没有在用回收箱好不好。哎，不跟你争了。其实这些环保箱香港到处都有了，嗯，也没什么特别的，倒是我们应该去他们的垃圾房看一下。好嘞，请指示我们到垃圾房。没问题，你们现在一直往下走吧。看来啊，这里可以回收发泡胶、化学废物还有里面的光管等废物，分类还算齐全跟仔细，这样可以最大程度上回收这些废物，减少垃圾的囤积。为什么一个大学里会有化学废物这类垃圾呢？哎，这个我知道，因为大学呢要做很多的实验，实验就会产生很多的废物，而这些废物都要经过特殊的处理，否则就会对环境造成影响。这里空调控制不错吧，不冷不热，在这睡觉应该挺舒服的。但长期开着冷气却是一件很耗电的事情。据资料显示，陈大采用 Watercool Chiller Plant 以代替部分的 Aircool 做中央冷气系统，但在2010年，这个系统就可以为陈大节省大约20%的电量。喂，怎么搞了你？还真的睡起来了？我们还有任务要做了。小心，好像有敌人经过，我们先躲进楼梯吧。这里的灯光这么暗，方便我们行事。哎，对啊，你看，这些就是 LED 灯，它们的寿命比普通的灯管长，而且还可以节省80%的电量。它好像还装有一个 photo sensor， 这样就可以使灯不用长期开着，只有在阳光不足的时候再打开。等等，外面好像有人在跟踪我们，快离开了，你看得到吗？对，我看到，但。不用紧张，他是我们在陈大的卧底，你们快出去和他接头吧。你就是我们的卧底吧？我是 Pansy， 他是 Andy。 嗨嗨，美女挺漂亮的嘛。你好啊 Gigi。 你好，我们需要你协助带我们去天台视察一下陈大的 Chiller Plant。 没问题，跟我行啦，不过我们现在要先去 Base Power Management 的工作室看看。嗯，好。Gigi， 我们为什么要到这里来呢？我们这里有个 Workbase Power Management 的 system， 它要控制住整个城市的能源。嗯。它的目的就是收集了电力的数据之后加以分析和运用，这样就可以避免浪费用电了。喂 ，Gigi， 食咗饭未啊？我哋一齐食饭啊！唔得住，我仲要带啲两位同事去一起参观噶。哦，好，咁我自己去食饭啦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哇，这里有很多电脑呀，将全校的电力分配都电脑化可真不简单。只要我轻轻一按，全校的灯光都会熄灭。嘿嘿，今天我要全校的灯都为我而熄灭。我要，你不会操作，等我来啦。这个就是 Thermal Energy Storage System 吧。没错啊，它的原理呢就用一个大的雪柜，在夜晚将冷气产生出来的冷气咧就会储咗起嚟啦，然之后喺日头嘅 peak hour 再放翻出嚟，咁咧就可以减少喺高峰期嘅用冷气量啦。
呢度有个太阳能电板啦，咁咧佢咧就可以为楼下嘅运动场里面嘅更衣室供应热水嘅，可以为54个喷洒房供应热水嘅。嗯，这里一共有35块太阳能板。那么据我推测的话，他们一年总共可以产生大约22,300千瓦的小时的热量。嗯，另外学生宿舍上面都有太阳能电板噶。看，这里的夹角全部是30度，非常之准确。冇错啊，咁样就可以更加准确咁样接收更多嘅太阳能。不如我哋去其他大楼睇下。对不起，我想去上厕所。我陪你去。这个利用微生物技术可以节省很多冲厕水，又可以除菌除味，保持卫生。成大的人在环保意识方面想得还挺全面的。变态，竟然偷看我上厕所！我也不想，但你身上装着镜头，我不得不看了。你们先别吵，我这边的水龙头好像也装有节水设施，每次的出水量只是原来的一半，这样可以大大的减少用水浪费。这里连厕所都装有省水设施，难怪校长要我们在这里偷概念。是啦，关于悭水的设施，不如就带你们去中水回用系统机房度睇一睇，入面整个系统咧就负责收集啦，同埋处理一啲由面盆积落嚟嘅污水，然之后经过过滤之后就会攞嚟灌溉，因为唔系咁污糟啦，所以攞嚟灌溉咧就系循环作用就最好不过啦。嗯。除了省水之外，成大对于污水的处理还妥善吗？嗯，非常之妥善，因为成大有个中和药机房啦，咁就将啲污水处理到 pH 值嘅6至10咧，先会排出，咁就可以减低对环境嘅伤害。不如我而家就播住片俾你睇下啦。我哋学校喺实验室收集嗰啲咁嘅水咧，因为做实验可能用酸，可能用碱呢啲咁嘅一啲化学嘅药品，咁你由我哋啲渠排放出去，如果我哋唔用一個缸去中和或者去 treat 過佢咧，你即係直接排去出政府嗰啲污水渠，直情排放去大海，於是乎咧造成大海嘅生態唔平衡，即係你毒死曬啲魚又好，搞到其他啲海產動物都冇咗，咁係不美。為此咧，我哋一直都有個中和缸，就將嗰啲酸鹼度啊。中和咗，適當地，然後先排放出去，使到政府嗰個排污系統咧，唔好產生咁大負荷，亦都因此我哋即係為嗰個地球做多啲少少好事啦。咁樣呢度有個小朋友減一蚊計劃，如果你哋唔食咁多嘅話，可以同佢講，咁就可以減少落去。哦，真好呀！剛好我想減肥，又可以省錢，這個計劃真是一舉兩得。是，這個計劃宣傳好像不太夠吧？點解咁講啊？你看，同学们还是会浪费食物的。加上刚刚只有一个 poster 摆在外面，好像不太足够。对啊，如果你不是你提醒我们，我们都没留意到呢。反倒是学校应该多放一些 poster 放在各处，这样才能够让同学们积极参与这个活动。嗯，多谢你两位特工对我哋学校嘅宝贵意见。哎，我们不应该提醒他们的，要不然他们不是会越做越好吗？没关系吧，只是一个小小的提醒，这样也算是为地球出一份力吧，对吧？讲得好，不如我哋去其他地方睇下。呢度咧就系成大嘅创意中心啦，佢咧除咗外研读特之外，仲有好多环保设施嘅。嗯，你们看，这个大楼善用玻璃，这样可以使阳光有效的照进大楼。减少用电，并且这些玻璃都是 double glazed 的，这样可以保持室内空气凉爽，并且减少噪音。嗯，你哋都几专业噶喎，不如我哋向前行啦。诶，你哋系咪呢度嘅参观者啊？我是这里的学生大使啊。其实这座视若夫创意媒体中心呢就在2011年正式成立的。
咁佢就係由一個國際嘅知名建築師設計啦。咁佢依度其實配備咗好多世界先進嘅創意媒體嘅教學同埋設施。咁同埋咧，佢又可以提供到一個可以好有創意啦，同埋可以激發到又好有啟發性嘅環境噶喎。咁從而就促進咗各界學者嘅交流同埋溝通啦。好，謝謝。呢度有個 motion sensor， 只要你哋冇喐，佢嘅燈同冷氣喺特定時間之後就會熄咗去噶啦。如果你哋俾人哋跟蹤嘅話，都可以嚟呢度避下噶。但是我們真的可以完全不動的躲在這裡嗎？還有，這裡是不是也有 sound sensor？ 如果有的話，要躲在這裡不能動，也不能說話，還不如被人追殺死的。你哋真系得意嘅啫，呢度亦都冇 sound sensor， 亦都冇监听器，所以唔使担心噶。别说废话了，我们还是先去学生宿舍那边看一下吧。OK。你看，这里的环境不错，这里刚好有些绿色的攀藤，让我爬上去看周围的情况。哎，小心点，你掉下来我可不管你。不过从这儿看，到处都是绿色的植物，每天有这样一个校园生活，应该天天都会很精神哈。嗯。咁你哋有冇谂过嚟城大读书啊？不，我们是专业的特工，中心委部校长做事是我们毕生的工作，我们绝不会出卖他。嗯，讲得好，其实我就系部校长，今次就系我对你哋嘅其中一个考验，睇下你哋嘅忠诚度。我本来就系城大嘅人，负责环保设施嘅。你哋就繼續幫我秘密工作，監察住學校嘅環保設施，令到城大成為最環保嘅學校。